我今天非常的开心啊，因为再过2天我就结婚14周年了。5月27号是我结婚14周年。那14年前的纳豆呢是我的伴郎，然后所以今天呢，我再怎么样都要来参加他的婚礼。那我觉得纳豆呢，人家说五短必有一长，所以他这个蝌蚪应该游得很厉害。 所以希望呢，赶快生一个小纳豆啊！纳豆这么优秀，应该要生一个小纳豆啊！有了这个家庭，有了孩子之后，人生呢，生活是会不一样的。这是我自己的体悟。所以在这边祝福新人早生贵子，就不用找卫生纸。好，谢谢，就这样了啊！安尼拢有通写了，啊，剩的就。 无好诶，迄卖问啊！最近啥物开车共路线，啥物迄拢卖讲啊。